咳而上气，喉中水积生，涩肝麻黄汤，从小青龙汤来的。白芍，好，甘草拿掉，加上紫菀，好，款冬花，好，涩肝，寒饮，咳嗽。如果是看到热，就根本不可能是涩肝麻黄汤。那寒饮的咳嗽呢？肺呢持续是扩张的状态之下，比如说吸气，它吐气就吐不出来，因为那个肺都张在那边，好，没办法吐气。吸入呢为肾，吐出呢为肺。那涩肝麻黄汤呢，因为是寒饮，所以病人一定没有口渴，对不对？一定寒饮，然后舌苔是白的。好，那一般来说，只要有咳嗽，我不管你是虚热还是寒饮，大部分都晚上三点到五点都是会醒过来，不能睡觉。